宝宝咳嗽、流鼻涕长时间不见好，不知原因何在。除了免疫力低下会导致反复感冒外，如果妈妈们发现宝宝长时间吃药后咳嗽、支气管炎、打喷嚏和流鼻涕等不见好转，那么就要考虑是否因呼吸道过敏而引起这些貌似感冒的症状，否则孩子会被过度的喂错药，而与此同时真正的问题又没有解决。简单辨别过敏性鼻炎和感冒。过敏性鼻炎多发于季节转变或接触到过敏源，例如吸入性过敏原花粉、尘螨、动物皮屑、毛发、棉絮、真菌等。食物性过敏源于虾、奶、花生等家庭装修过程中产生的甲醛、油漆。过敏性鼻炎具体表现为喷嚏不断、大量清水样鼻涕、鼻腔里痒，有时会嗅觉减退，还易引发哮喘。感冒是由细菌或病毒引起的炎症，所以会出现全身症状，如咽头、发热、肌肉酸痛等。打喷嚏一般也就几次，不会连续的喷嚏，很少出现鼻腔里痒，而是严重的鼻塞。总而言之，过敏性鼻炎是来势汹汹，去也无踪，反复发作，而感冒的症状一般会持续几天直至痊愈。相同点，打喷嚏、流鼻涕；不同点，感冒有时会伴有腹泻、发热等症状，过敏性鼻炎一般不会。感冒病程较短，过敏性鼻炎患儿如果没有找到过敏源，症状持续时间会相对较长。感冒分为细菌感染与病毒感染，过敏性鼻炎多是因为过敏源亦或是空气、温度的变化刺激引发。感冒的出现时间规律没有过敏性鼻炎强烈。过敏性鼻炎是在固定的环境、接触固定的食物时发生。注意鼻痒是过敏的特征性表现，患儿不断的用手指、手掌抠鼻或揉擦鼻部，不少患儿因鼻痒常做出改口、耸鼻等动作。感冒打喷嚏没有固定的时间规律，很多过敏性鼻炎的喷嚏大多在清晨起床后明显，可连续数声甚至数十声。部分过敏性鼻炎的宝宝可伴有眼痒、结膜充血等眼部症状。检测：耳鼻喉科医生检查患儿鼻腔，可以见到鼻黏膜苍白、水肿、鼻腔水样分泌物。皮肤点刺试验以及血清特异性儿质检测可以协助诊断，并且能提供一些过敏源的线索。找出过敏源，尽量避免接触。目前来说，找到过敏源，做好预防护理措施，是应对过敏性鼻炎最有效的方法。过敏性鼻炎能否根治？理论上，只要避开过敏源可以根治，但95%的过敏性鼻炎患者都是对螨虫过敏，而螨虫几乎遍布我们生活各个角落，难以避免。脱敏时程长2到3年，难以坚持。一旦间断，又需从头再来，需要一定的毅力去坚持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